Hello，大家好。今天晚上我们用这块不起眼的紫檀边角料来雕刻一个四季有福。首先我们用这个角磨机啊，把这个边角料给它打成你想要的形状啊，也可以把它打成这种月牙形的哦。这种形状呢，你可以自己去发挥想象力哟，没有说一定要怎么个形状啊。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晚上已经打好的形状啊，然后呢，我再打算在这上面雕刻一个豆子的梗啊，给它弯曲的豆梗，然后呢，雕刻一只蝙蝠。我们打坯的话，还是用这种三角刀头哦，这种是四厘大钢条，安在螺机上面使用的。三角刀头啊，我们先刻画出它的豆梗啊，然后呢，下一步我们就可以刻画出它的蝙蝠的一个形态啊。我们下面就是刻画出这个蝙蝠的形态啊。这个只是初胚啊，你们可以自己也可以自己想象一下这个蝙蝠要怎么个形状比较好看啊。我呢，只是打坯打一下，给大家借鉴一下哦，看我是怎么雕刻的，大家可以借鉴学习一下。没有说我这个就做的就一定是对的哦，你们可以自己发挥想象力。我们的打坯也是蛮简单的哦，你们看我这个小蝙蝠啊。三下五除二就雕刻完成了，就这个形态就行了。下面我们雕刻出它的一些豆子之类的哦，豆荚嘛，它裹在里面，你要把那些里面有豆子的形态哦，你要给它刻画出来哦。这是非常关键的。你们首先雕刻的时候，在这边缘画一刀过去，或者是用圆头过一下。过一个圆勾过去啊，这样子显得就比较的自然了。也是有网友经常就是要我展示一些基础的雕刻啊，我想这今天晚上就是非常基础了。雕刻这种四季有福，也就蝙蝠比较有难度一点了。然后呢，其他的真的是没有什么。好说的，非常的简单的哦。今天晚上也是有个刚好就是有这么一块小料，比较适合来雕刻这种四季有福哦。我就今天晚上再展示一下给大家看一下。之前好像我也有雕刻过这种类型的题材哦，这种题材是蛮常见的哦。所以呢，你们要是在网上去找一下，也是可以找得到的哦。你们要像我这个样子，这个豆子尽量的给它做的圆一点，圆鼓鼓的，这样子显得好看。我们下面把这一面也给它雕刻几颗豆子啊。你们也不要觉得这个很简单，没有什么难度的。其实我感觉吧，你们新手。不要老是觉得要做一开始就做非常复杂的。我刚刚开始做雕刻的时候也是从简到难的，虽然说现在手艺还是那么一回事啊。那今天晚上我们的初胚都打的都已经差不多了，下面我们用这个宝剑刀头给它充分的过一下啊，就是给它分一下。我们给它分得清楚一点哦，这个粗坯要给它分得清楚一点，我们才能够方便下一步的精修工作哦。我们分一下这个粗坯，就算是打坯完成了，非常的简单上手，新手也是一看就会。你们可以在蝙蝠上面画三道痕过去哦，这样子就显得它身体比较有动态一点。然后呢，还有它的瓜梗哎，给它画一个螺旋状的哦。那今天晚上我们这个初胚四季有福就打好了，
下面呢，我们要用这种圆头哦，省刀给它整体都给它过一下，过一遍啊。那我们首先用这省刀在它的豆荚边缘给它过两道沟过去哦，这一面过完，还有那样另外一面也要给它过一下，这样子这个豆荚它就会显得鼓鼓的哦，比较的好看一点啊。你们也可以把这个直接就给它过得差不多，因为用圆头过完之后呢，我们这个豆荚也差不多就好了，非常的简单的。然后蝙蝠呢，我们等下再去用这种更加细小的圆头去给它过一遍啊。你们要是用这种圆头的省刀去过一下这个豆荚，基本上是不用再进行细节的去修刻精修哦，那就直接就把它做好了，所以呢就不需要下一步来给它精修啊。我们主要就是给它修一个蝙蝠。这个四季豆它是不需要用到什么尖刀的哦，我们把这一面跟这一面都给它过成一样的哦，同样是用这种圆头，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小蝙蝠也给它过一下。蝙蝠的翅膀就像我这边这样子过哦，然后呢，两边的翅膀要用圆头过得一样哦，就是大致一样。还有呢，就是它的身体部分哦，大家这个步骤可以看得仔细一点哦，这个蛮简单的，一看就会哦，相信不会难倒大家的。可以把这只小蝙蝠的身子给它做的圆鼓鼓一点哦，这样就显得比较的好看一点哦。还有它的头部、耳朵之类的，像我们这个样子，我们的蝙蝠就过好了。再者是我们用这种牙机保健刀头啊，我现在是在牙机上面雕刻哦，雕刻出它的头部、耳部哦，还有就是那蝙蝠的脸部啊，我们把它刻画出来。我们现在做的就是蝙蝠的头部，先刻画出它的眉毛部位，然后呢，眼珠子、鼻子之类的。我们现在就是刻画出它的眉毛，再者就是眼珠子，这个眼珠子你们可以给它做的圆一点哦，圆一点显得好看一点哦。像我这个样子，我们的一只蝙蝠的头部已经快被我刻画的差不多了。你们可以在旁边做它两个小鼻孔，也可以给它做出来哦。然后呢，做好之后呢，我们把它的耳部给它雕刻出来。这耳朵很简单的，耳朵给它做的圆一点哦，这样子就显得比较生动了。我们现在就是做这只小蝙蝠的耳部啊，大家可以看得仔细一点。然后呢，自己去动手去做，这样子我们的一个头就雕刻好了。下面我们把它的生殖部位给它刻画出。
粗一点，圆一点，身子做得圆鼓鼓的，显得就比较有立体感了。然后呢，我们在这个尾部，你要给它做一个螺旋状的，因为做一个螺旋状的会比较好看一点。再者就是它的翅膀部位啊，你们也要给它做一个螺旋状。我们在这修观雕刻的时候啊，一定要把这边边角角的这些木屑给它刮得干净一点啊。如果你做得再好的话，如果边边角角没有给它收拾干净，它整件作品就是显得还是非常的糟啊，就感觉就是很邋遢的样子哈。就好像跟我们人一样，都是要整桌要干净，衣着要干净，对不对？我们的作品也是一样的，道理都是一样的。主要还是要是修得干净，我们整件作品就是说是你工艺不太好，也是给人感觉就是很好看的样子啊，就是这个样子的。就像我这个样子，用圆头可以在它翅膀边缘再给它过一下。然后呢，我们今天这个小作品的修观雕刻就全部修观雕刻好了，很简单的。我们下面用这种牙机上面的细小，也就是最小号的圆头，给它把这只小蝙蝠开线啊。开完线之后呢，我们这件作品就完成了。用圆头开线比较好，你们也可以用那种细小的保鲜刀头去开线条啊，都可以。你们开线条的时候呢？这个蝙蝠上面的毛发哦，尽量的给它画的稠密一点，因为呢，你开的越稠密，它就显得越好看哦。你要是画的太稀疏，它就显得不够的那么的生动哦。所以我们开线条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到这些细节哦。开完这些。蝙蝠身体上的毛发之后呢，我们也要注意把它的两个翅膀也给它开一下啊，两个翅膀都有开了，就像我这个样子给它开一下，要从这个卷起来的，它翅膀不是有一个卷起来一个小的漩涡嘛，你要给它从这边画下去哦，多画几道，多给它整个翅膀都给它过得满满的。稠密一点啊，这样就显得好看哦。我们这只小蝙蝠过完之后呢，过密一点，然后呢，我们就这件作品就差不多了啊，就已经成品了，就可以说是成品了。因为这个豆荚就不需要去雕刻的哦。那今天我们这个小作品就雕刻完成了，这个就叫四季有福。非常的简单，最适合新手学习雕刻练习的哦。那今天我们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哦，同时也很感谢大家今天晚上的收看啊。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哦，感谢大家吧。